好，我们再把焦点转回国内，要继续带您关心的是儿少法修正案今天在立法院三读通过，为了加强对儿童和青少年的保护，原有的条文大幅扩增，对媒体、网络还有儿童的出养制度都有了更严格的规范。儿童及少年福利与权益保障法并将条文修正通过。儿少法大修正除了更名为儿童及少年福利及权益保障法，全部118条条文对儿少保护更加周密，包括儿少收出养规定，以国内收养优先，并规定收出养限于政府许可的非营利机构，以减少人口贩运问题，若未经许可从事收出养罚6到30万元，同时也规定居家式托育采登记制，并需要具备证照等相关资格。另外，为了防范青少年接触色情，条文也新增游戏软体也要分级化，网际网络内容有害儿少身心健康，需要有防护措施，并新增儿童不得出入情趣用品店。在保护儿少各自方面，修正儿童受虐、吸毒及侵权等刑事案件，媒体不得报道或记载足以辨识身份的资讯，违者罚3到15万元。但若有报道之必要，经儿少团体及报业工会审议后，可以公开。另外，针对媒体报道部分，规定报纸不得过度描绘强制性交、猥亵、自杀、血腥、色情细节文字和图片，由报业工会定自律规范。若违反规范，由工会审议。但若未依规定处置，主管机关可罚3万到15万。对于居家托育、课后照顾、建教生的合理保护品质上面做了一个比较周延的这个保护呢，我们觉得是个进步的立法，避免这些心色善心的这些这些内容污染到我们的儿童啊，所以今天开始有重罚，所以我们希望媒体跟网络的经营者也应该小心。有鉴于虐儿事件发生，新法也将通报机制扩及村里干事，违者最重可罚3万元，同时扩大保护网络，纳入村里长及公寓大厦管理服务人员，维护儿少权益，让防护网更严密。记者陈柏玉台北报道。这一次新修正的儿少法对于孩童出养的流程有更明确的规范，目的是为了避免买卖小孩的行为，另外也把保姆管理法制化，将可以提升照顾品质。而民间团体虽然非常肯定这些用心，不过更重要的还是要看后续如何落实。今年2月，台南市一处托婴中心，保姆把哭闹的婴儿放进置物柜，导致孩子死亡事件震惊社会。还有在家带小孩不合格保姆虐待小孩致死的案件也时有所闻。如今新的儿少法通过，明定保姆都要有证照，也定出日出条款，法律公告后3年实施。托育政策催生联盟表示肯定，但也强调怎么落实评价优质是政府接下来该做的事。一般家长又低薪化，接下来就是政府还必须拿出办法来如何实践评价优质，否则也是白搭。另外，台湾每年出养孩童大约3000人，新的儿少法也新增定收出养机制，并且定出国内收养优先，要加强防范国内外人口贩运及跨国诉讼官司。国内应该优先，因为目前看到的说很多机构去做国外出养的时候，也有很多权益上的问题，跨海争这个官司的很多争议。叶大华也表示，过去的儿少法保障的是弱势儿少，新的儿少法扩大保障500万儿少的权益，新增加大约40条条文，可以说是大幅翻修制度上的一个漏洞。所以我们在这波当中，就是完整的去主要去推动，就是跨部门的协调机制。台少盟及儿少团体都认为，新的儿少法象征儿少世代整体权益往前迈向一步，也强调孩子不是父母的私有财产，而是国家的未来资产。修法之后，需要靠中央跟地方政府来落实，然后全民共同监督，才有可能达成。记者徐恒泽、张国良台北报道。